Hello， 各位创业家们，今天事业经营的还顺利吗？在上个影片当中，我与你分享了 Google 我的商家的3大好处，那就是第一个，可以让你的商家在 Google 地图上呈现；第二个，就是可以让你的店家资讯、商品或服务的资讯放到网络上，让客人可以直接看到；第三个，就是你的资讯分享的越完整，资讯分享的越完全，那你 Google 我的商家里面的店家资讯就有很大的几率被 Google 给收录进去，而且也会很容易被客人给搜寻得到。那在今天影片当中，我会与你分享要如何设定好 Google 我的商家后台，以及要如何设定好 Google 我的商家里面的网站，还有里面的文章内容吧。OK， 首先我们先来到 Google 我的商家后台这边，你可以看到说我这边有一个耀君的店，那这个店呢，是我在上个影片当中示范时所申请的 Google 我的商家的店家。由于它是假的，所以我没有去验证。你会看到说这边有一个必须验证。好，那我们进去看一下，你会看到说，因为还没有验证嘛，它就会跟你讲说，希望你赶快进行验证。当你验证完毕之后呢，你可以有以下的几种新功能哦，像是让新客户可以在 Google 上面找到我们。或者是说我们可以发表宣传的贴文，或者是说我们可以追踪数据的成效分析，或者回应顾客的评论等等。OK， 这首页这边呢有很多的其他的功能，你都可以自己先去试试看。那我这边先以左边导览列的顺序来一一介绍 Google 我的商家要如何设定吧。首先我们看一下贴文这边，好，它这边可以设定4种贴文。第一个是更新资讯，第二个是新增活动，第三个是新增优惠，第四个是新增产品。好，我们点击新增更新资讯，那你会看到说，这边我们就可以放我们的照片。那如果你有验证过，你就也可以放一个影片。那这边可以写一个小贴文。那你看你要不要放一个按钮，像是要让客人直接购买，或者了解详情，或者是注册等等。对，当你选择注册的时候，有没有？你就可以把你想要他点击注册按钮之后连接到的地方连到哪里，像是可能是 Line@ 的按钮，或者是 FB 私讯的按钮之类的，都可以。那假设你要放活动的话，有没有？这边就可以一样放照片或影片，活动的名称、活动的日期，然后当顾客看完之后，想要参加，有没有什么注册按钮？或连结按钮等等之类的。那这边优惠资讯呢，一样，你上面放照片或影片，优惠活动开始日期和结束日期，那有什么优惠资讯等等。又或者你要一个常青型的产品，有没有放上去？一样，照片或影片，那商品名称、价格，然后按钮。如果你有一个官网或一页式网站的话，你这边也可以直接把购买的连结有没有放在这边，让顾客可以直接点击之后到你的官网或者是一页商店去购买。OK， 接着我们来看下一个部分。那我们在资讯这边有没有？我们就可以放上我们自己店家的详细资讯，像是我们店家的店名，那我们店家的类别。我们店家的地址啊、服务范围啊、时间、电话、预约网址、服务项目、产品特色之类等等，你写的越详细越好。你写的越详细，当访客进来看了之后，他越有机会去成交。好，我们来看一下下面一个深入分析。对，因为我这边没有验证过，所以我不会有分析的数据。好 ，OK， 下一个评论。对，假设你 Google 商家上架之后，已经开始有人评论了，你就可以在这边去回复顾客给你的评论。那传送讯息，这边就会有一个功能跟 FB 或 Line 的私讯很像，就是当顾客呢对你的商品或服务有兴趣，他想要定位，他想要购买，或者他想要私讯给你说有没有打折，有没有免运，有没有什么 Lily Coco 的 QA 问题等等，他就可以透过 Google 我的商家来问你问题。而你也可以在这边去回答他的问题。好，再来看相片。对 Google 我的商家的经营呢，它就像部落格一样，你必须持续分享好的内容，像是好的文章、好的照片，或者是好的影片等等之类的。那在这边你就可以直接上传你的相片。
OK， 产品的部分，那这边它就可以帮你用一个线上的产品型录了。好，我们看一下，开始使用。对，那我这边就可以放上我产品照片、我的产品系列名称或其他一些详细资讯，像是价格啊、商品说明啊之类等等。好，我们再看下一个服务的部分。如果我们的店家卖的不是商品，而是服务的话，我们就可以在这边打上我们所贩卖的服务啊，像是服务的名称、服务的价格、服务的说明等等之类的。好，我们看下一个网站，像 Google 我的商家啊，它还蛮贴心的，因为有些人他没有网站，他又没有时间去学，又没有钱去做，所以 Google 这边呢，给申请 Google 我的商家的人呢，一个预设的小网站。那在这边你就可以去设定好这个 Google 给你的小网站，像是你可以选择你喜欢的主题，或者是你可以编辑，或者是你可以编辑里面的一些基本资讯，像这个店面的标题、说明啊、摘要说明等等之类的，或者你可以在这边放上你的相片或影片，或者是其他等等。当你都设定好之后呢，你可以查看网站，看看说你做的这个网站在前台看起来是什么样子。对，取得报价，那就可以让顾客留下姓名、电话、email 这样。好，那如果呢，你有不止一个使用者，你可能是老板，你需要授权给你底下的员工或主管来管理这 Google 我的商家的话，你可以点击这个使用者。那增加其他的角色，像是拥有者啊、管理者啊，或营业地点的管理员之类的。对，那这边呢就必须放上你想要授权方的那个 email。那 email 设定好之后，按邀请就可以了。OK， 我们回到管理经营地点这边。我们来看一下已经验证过的其他人的后台要怎么去设定吧。好，我们现在进到了台九线烘焙坊的那个 Google 我商家后台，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贴文。你可以看到说它可以放上一个简单的小影片，对。像你看到我们点击新增产品的这边就是说运用相片或影片让您的贴文脱颖而出。那这边其他功能也都一样，对，你都可以去试试看。好，我们看一下资讯。OK， 这边就是那个店家的资讯。好。深入分析的部分就是它会有一些简单的数据，让你知道说你的顾客是怎么来到看到你的那个 Google 我的商家的。那我们看一下评论。当顾客有在你 Google 我的商家底下留下评论的话，我们就可以在这边去回复他。如果是好评，你一定要回；如果是坏评，那就更应该在第一时间内去回他。好，我们来看一下传送讯息。这边呢，如果你要接收顾客透过 Google 我的商家传送给你的私讯的话，你必须透过它一个特殊的 App 才能接收到这个讯息，并且回复给客户。你可以安装 Google Play 的版本或 iOS 的版本。对，那我们来看一下相片。那这边呢，你会看到说它就用了各式各样的相片或影片去吸引顾客。我们就可以看到说，在这边有一个浏览量，有没有？哇，有3000多人浏览啊，有那个几百人浏览及几千人浏览这样。好，我们看一下产品。好，它没有用网站。OK， 这个就是他们的网站，对。OK， 今天影片看完，有没有更加了解如何设定 Google 我的商家啊？就跟上一个影片呼吁的一样，如果你是开实体店面的朋友，我真的非常绝对一定要求你赶紧去申请一个 Google 我的商家吧。你想想看，一个免费又可以真的为你带来顾客的工具，为什么不使用呢？如果你已经申请好之后，也请记得在影片底下留言与我分享吧。
我是黄耀军，我们下个影片见，拜拜。